我真的好羡慕买这种车的人，到底什么家庭条件才买得起 G7H 350马力奢华版的大单桥，而且还是气囊桥？可惜这个车哪里配置都高，就变速箱配置稍微低了点，这是中期的10档箱自动挡，只要配个采埃孚，这个车就全部拉满了。因为这个车配置真的很高，前面用的是铝合金的轮圈，它居然连后面4条轮胎都选了铝合金的轮圈，备胎呢也是铝合金的，可惜轮胎品牌差一点啊，应该选个米其林嘛。后悬架配置很高，选的是4气囊的空气悬架，这个是降低了之后的高度，所以说这个整体的底盘就感觉特别的低趴。而且这个后桥呢选的是9吨桥，速比呢是3.91。这种新款的脸啊，设计确实比之前老款要好看一点，至少是年轻一点嘛。可能老款看多了看腻了，我们上车吧。这个门把手上有个小按钮，这就是无钥匙进入的功能，这也是一个选配的。看到主驾按钮这个款式就知道这个座椅是选的140的大品牌。中期这个换挡现在改掉了，现在是旋钮换挡。然后这个换挡的地方变成选模式的 ，C 模式手动自动切换，包括 EP 动力模式、经济模式切换，还有发动机制动也放在这儿，稍微合理了一点。驾驶室是超高顶，多了一块小玻璃在侧面，整体的高度空间要大很多。这车还选了一个卧铺下面的冰箱，但是这个冰箱用有点问题，你看它卡不住，会自己回去，所以我还得拿脚稍微顶一下啊，然后打开给你们看看。这个是双区的，这边一个区域，这边一个区域，是重汽跟英德尔定制的。这个配置的大单桥底盘，在国内应该就是属于天花板的配置了，价格我都不敢问，咱们还是看点实际一点的吧。咱们普通人家里煤矿想要空间大一点，还是看看这个 G7 330的全景之王吧，这个是自动挡的版本。车里边一眼看过去，这个配置也就大差不差，能用。这个配置的 G7 大单桥底盘呢，我是订了一批车，一批是330的自动挡，一批是350的手动挡。如果有兴趣的话，直接私信我就可以了。